看看这个天啊，看看这个天，我这飞机掉了，它就出太阳，太气愤了。好了，名归正传哈，今天我来到的是洛阳的白马寺啊。白马寺是我们国内啊，这是寺庙第一座寺庙，原来是在汉明帝，当时到西域去取经，还请了一些高僧到洛阳。后来汉明帝就把那个驮经书的那匹白马就把它供养在这个地方，也是第一个吧，就是官办寺庙，这是在网上查到的。但是我对这个寺庙里面比较感兴趣一点是什么，就是它里面有那个印度庙还有泰国庙，这个在国内真的是很少见的，我觉得蛮感兴趣的，所以今天就跟随我的镜头一起到白马寺，哎，就到白马寺里面去探究探究，两边都可以售票的。感觉还蛮大的。然后这个是门票，白马寺的门票35，全价票35。这里有一个水塘，哇，这个水质很差了，哎，还是有几条鱼的。游客服务中心去看看。哎呀，刚才请了个导游，导游不贵啊，其实50元，本来请一个人工导游讲解的，后来他说因为佛教里面的讲解呢不能够拍视频，所以就后来就没办法，就让我去弄一个这种电子讲解器啊，所以后面呢我就通过电子讲解器的理解和大家分享一下白马寺吧。这个电子讲解器是20元啊，然后收200块钱的押金。白马寺位于河南省洛阳老城以东21公里外，北依邙山，南临洛河，创建于东汉永平11年，公元68年，是佛教传入中国新建的第一座寺院。白马寺建立以后，中国的僧院便泛称为寺，白马寺也因此认为是中国佛教的发源地，是中国佛教的祖庭和寺院之称。白马寺占地面积200亩，根据白马寺佛教文化园区的规划，白马寺的面积将达到1300亩，成为中国面积最大的佛寺。这个就是那个白马吧，这个要拍一下。寺门外有两匹相对而立的青石马，形态温顺，相传为汉代驮金之马，实为北宋太师太保魏贤信墓前的石像，于1935年迁移于此。石马通高 1.8 米，身长 2.2 米。那边还有一匹马，两匹白马。白马寺目前占地约3.4万平方米，有大小建筑100余间，寺院主要建筑分布在中轴线上，自南向北依次是三门、天门殿、大佛殿、大雄殿、接引殿和清凉台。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三门，三门是牌楼式的三洞弧券门，正面镶嵌白马寺匾，匾由中华佛教协会原会长曹朴初先生题词。进入三门内就是白马寺的主体建筑，自南向北，地势渐次升高，两侧有钟鼓楼、门堂、云水堂、客堂、斋堂、主堂、禅堂、方丈院等附属建筑。前方就是天王殿，天王殿在明代之前是白马寺的三门，明朝时代在它的前面又建了一座三门，就是刚刚我们走过的那座三门。说到白马寺呢，有不少游客或者包括我也会认为这个白马寺是不是和唐僧取经有一定的关系，其实是一个误解。白马寺是始建于东汉，
而唐僧取经是在唐代，所以他们之间相差的是560年。我们通过天王殿之后将进入大佛殿。大佛殿是寺院的主殿，乃明代建筑，建在1米高的台基之上，面阔8间，进深4间，单檐歇3顶，后壁两侧和3墙是以汉代砖石叠砌，形状比较罕见，前后部各有4个大字，分别是佛光普照和法轮常转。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大雄殿，大雄殿是唐代时期寺院内的主殿，现在它是白马寺内最大的殿宇，殿内供奉有30佛，而这里面的一些佛像均为北京故宫慈宁宫大佛堂的旧账，1972年调拨至白马寺。这个是大雄殿，然后大雄殿走过来，这边就是最后一个殿，叫接引殿。这个殿接引殿是最小的，这3个殿里面最小的一个殿，但是听说是最灵验的一个殿，所以它香火非常的旺。那之间这里这两个殿之间有一个寿桃，啊，是摸一摸可以增寿的，所以你看这个石头都摸得这么光滑，我也来摸一下。哇，好光啊，好光滑，寿命可以多个5到10年吧。好了，继续往前面走喽。其实这边也可以看到那个牡丹的，这边有个亭子，这边都是牡丹园，这边也是，也可以来欣赏牡丹嘛。这里求佛观景两不误，再往后面走，后面有个清凉台需要爬上去，对吧？藏经阁，这边是藏经阁，右手边这边是藏经阁。先上去看看吧。清凉台位于寺院的后部，建于汉代，是一座以青砖堆积，长 42.8 米，宽 32.4 米，高6米的高空建筑。台中中心建筑为毗卢阁，与四周的配殿、门楼、放生池、廊房形成一处院落，称为空中楼亭。相传这是汉明帝少年时的避暑读书之处，后来让给了2位高僧下榻。毗卢阁两侧的配殿分别是列摩腾殿和竺法兰殿，内有2位高僧的塑像。这有个许愿池，清凉台是原来2个印度高僧住的地方，这也是白马寺里面最后的一个，就是最后一个殿了。然后我们现在就往那边走，去看印度殿和泰国殿。中日友好25周年纪念空海大师，这是一个空海大师的雕塑。泰国风格佛殿、缅甸风格佛殿，这是一个四面佛。这个殿是1995年做的。
里面就是印度佛殿，但是它现在属于暂停开放的一个状态哈，我们只能看一下外观，里面进不去。刚才通过这个缝隙里面能够看到，里面已经建好了，其实也是蛮好的，里面的规模，这个规模也蛮大的。那边是泰国店还有缅甸店，过来了。走到这儿呢，就应该是白马寺就全部逛完了。走到这儿，把之前来到白马寺的一个疑问也就知道了哈。比如说这个印度店，还包括泰国店，因为原来有印度的高僧在那住嘛，所以当时印度那边的总理就决定和我们国家的总理就协商，就在白马寺这里修建了。比如印度店，还有那边的泰国店，包括缅甸店啊，这就是代表了一个中印友好啊，中泰友好的一个啊佛教交流的一个象征啊。泰国店和印度店的、缅甸店的，这个在中国寺庙里面也只有白马寺有，所以足以证明白马寺在我们中国的佛教寺庙古刹里面的一个重要地位。来到洛阳白马寺，觉得还是值得来看一看的，不管你懂不懂佛，信不信佛，我觉得来参观看一看也是值得的。大概参观时间呢，也就在1个小时左右就完成了。好了，我们去下个打个点吧。